我妈煮完也是这味儿，我们家里都是这味儿的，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，北京也是，反正我不知道是不是东北的啊。你，人家都在王一博已经防你防了，防了这么久了，怎么了？手没打着，脚踩着了。我不知道哦，我说的那么舒服呢。好，小苏，你给我们来公布一下。这个是最香，这个是我们的武昌大米，然后这个是宁夏。